把《羊泉方案集二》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关注我 FY 频道155237。杨泉方言玩咒之外好，整个朋友圈火爆了。YY 155237，每晚9点我在等着你。桃子就是个杨泉人，丁正全都是俺家人。杨浦方言二送给你，继续让我们嗨到底。嗯，猛说的梳子，俺们杨泉叫做龙。嗯，猛说的桌子，哎，猛羊圈就叫爪。这羊谱的发音我要标准，跟上涛子我一起读。西压下哈雨的哈，滴点的小雨咱不怕。嗯，猛说的那没弄成，俺们羊圈叫做砍牛了。嗯，猛说的水桶，俺们羊圈叫做骚罐。嗯，猛说的我少赖皮，俺们羊圈就叫你耍个急。嗯，猛说的打你，俺们羊圈就叫我先杀你。羊圈的方言我有特色。说话的后面还带个萌，你看哪家萌，我看毛家萌，你等上我咱们一块儿萌。嗯，猛说的龙胎，俺们羊圈叫做个咕噜。嗯，猛说的烧火棍，俺们羊圈叫火座。嗯，猛说的起开，俺们羊圈叫做你起算。嗯，猛说的那擀面杖，俺们羊圈叫做了刮了锤。伙计你今天吃剩了，我吃条了，什么臊，我了酸菜臊，就上了咸菜疙瘩瘩，喝上日本当我起了。嗯，猛说的胡子，俺们羊圈叫做胡彩。嗯，猛说的岩石，俺们羊圈叫做资货。嗯，猛说的那背心儿，俺们羊圈叫做的二股筋儿。嗯，猛说的板鞋，俺们羊圈叫做喵胡。嗯，猛说的关灯，俺们羊圈叫做拉灯。嗯，猛说的那流口水，俺们羊圈就叫我耍汗水。嗯，猛说的打滑，俺们羊圈就叫我打滑擦。嗯，猛说的骗，俺们羊圈就叫热倒。嗯，猛说的不还的长相，俺们就叫看你们羞耻。嗯，猛说的凉快，俺们羊圈就叫亮骚。嗯，猛说的种子，俺们羊圈就叫中场。嗯，猛说的媳妇儿，俺们羊圈叫做笑吧。咱找个了闺女可那好，玉娇地里我走夜遭，地里的东西还真不少，有鬼个针，还有擦雷弹，砸的我是可是也跑。这些都是咱羊圈话，这首神曲我送大家，希望大家们都转发，创造羊圈的新神话。谢谢大家的支持鼓励，希望大家多多帮忙转发，谢谢。